抖音是个超级盈利工具，我就说2个事儿，你绝对能听懂，听懂你就知道抖音是干什么的。本身我们摆了一个卤味摊儿，靠这个摊儿卖小吃，1个月我们只能赚1到2万。我把这个东西拍到抖音上，给它拍火了。拍火了之后呢，我卖的是这个机会，这个创业1个月赚1、2万的机会，我1个月能收200、300个学员。本身我1、2万的生意，现在通过抖音，它能让我1个月赚100、200万。然后我们找了一个传统文化的老师，他教他的武术，1、2万的客单价，他1个月收徒弟只能收10几个、20几个。好，我给他做抖音，把他的背书捧起来，把他的影响力做出来，涨价涨到4万，1个月收100个徒弟。你看，让这个老师收入直接翻了不止10倍，这就是抖音的威力。所以只要你有一个项目，你的生意本身是赚钱的，是好的，你通过抖音去放大你的影响力，放大你的流量，这个事儿就可以让你的利润直接乘10、乘20，甚至乘更多。这就是抖音的威力。所以任何一个做生意的老板，我们不要天天在抖音上玩娱乐消遣，我们应该让抖音成为我们的工具，帮我们去赚更多的钱，这才是它的意义。所以做生意的老板一定不要放弃抖音这波红利。